应智利共和国总统巴切莱特邀请，国务院总理李克强乘专机抵达圣地亚哥国际机场，开始对智利进行正式访问。李克强总理从机抵达，智利外交部长穆尼奥斯等政府高级官员前往迎接，礼兵列队向李克强夫妇致意。中国驻智利大使李宝荣也到机场迎接。李克强表示，智利在南美国家中第一个同新中国建交，在拉美国家中率先同中国签署自贸协定，发展对华关系走在地区国家前列。我此访旨在同与智方巩固两国传统友好，深化。当地时间24号上午，李克强和夫人陈红圆满结束对秘鲁的正式访问。离开利马时，秘鲁外交部长桑切斯到机场送行。